汤盈盈自爆前国委唔受我沟啊！早前汤盈盈出席老友搞的活动，就被记者发现她身边出现的男伴竟然不是钱嘉乐啊，是前国委啊！看来汤盈盈和姓钱的都很有缘，都是姓钱啦 ，OK 啦。Wilson 识好耐噶啦，我入行已经识佢啦，好 friend 噶我哋。因为冇沟过你咩？系啊，佢唔受我沟啊，嗰阵时我沟佢。